就说明我们在进步了。洪山路后来因为什么原因大家都离开了？那个时候有这个华东机械厂，还有这个徐工的亚洲机厂，还有徐工的产运装载机厂，都在这条街上。他们的搬迁也对这个是个促进。有些商户呢就直接搬到工厂附近的一些门店了。我在大棚镇这边，把这个工程机械配件的话又丰富起来，在配件为基础的情况下，又干点其他的项目，就说明我们在进步了。适应市场。对呀，适应市场，综合性的市场，我们就做综合性的事儿。